千载，大家一起来。105年的中部全国功夫财经大会8月14日在中华馆里体育馆新台展开，民政处处长杜国中、中华馆功夫财经扶持功德会甲济济法师9号召开会前记者会，邀请各界共进菩提。彰化县今年举办的这个中部财政功夫大法会已经持续了26年哈，这个是相当的不容易，而且这种殊胜的这种法会啊，我们也期待县民甚至于全国的民众共同来参与啊。每一年我们都在彰化县立体育馆来举办功夫财政大会我们的宗旨就是要让大众能够在这个农历的7月能够摒除我们过去鬼月的观念那么这个月份是行孝报恩我们要来报答我们的祖先要来为他们超度要来为我们的国家祈福，为社会祈福为家庭祈福，为每一个人祈福这是非常有意义的活动欢迎大家一起来参加。今年功夫财经法会预定将近有6000位法师应供，并且由佛教高僧上慧下律长老讲法开始，上古合掌回向领奖奉大王山，另外还有免费供食中心入围往生人为五芒教育活动，弘扬孝道，净化人心，期待人心气候向善，社会祥和，国家安定，欢迎各界踊跃参与。工业频道柯伟丁，中华采访报道，关怀电台台语配音。